就你的科伊斯拉，你跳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嗯，你一定是 UDI 的场数看得不够多啊。哦，峰哥抓个峰哥。 七八七又三在挂网，收音现在还有好一点的吗？还是一样？哎，过年我应该不会，过年因为我初三就要上班，然后初一初二应该都在家里陪家人吧，我过年应该不会开台，今年过年没机会开。 郭峰这个 skin 也太丑了吧！看起来有个像普通烂铁，垃圾机器人，普通烂铁机器人，还有杂音哦。感觉麦克风的问题，喂喂喂，这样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这样还有杂音吗？还是好一点？可能有点无解啊，我已经拔掉又插回去了。 喵喵喵喵喵喵！感谢斗内，这是给子云吃好吃的，胖完你不要自己吃掉。没问题，感谢PAO斗内20枚。好啦，晚上利用这20枚带子云去吃好料的，绝对不会独自把它藏在自己的口袋里，我会与子云一起分享。谢谢你 PAO。 干起来喽！靠背！想去哪里呀、啊，孩子？咬死你 ！First blood！ 他应该，他装我刚在右侧，他应该想去靠他。 因为刚我们看到甲克是把那个河蟹吃掉，可河蟹好像刚好没有看到我，我发现了，他偷他反走我的那个六鸟，没关系，我们一个成功的 gank， 哎呀，他怎么打起来啦？ 要我再干一次就对了，我干这个贾克斯来了，别打别打，他死等了，先回先回，别打别打，这波不要打，我们直接消失就好了。好，我觉得他走了。 我来 gank 了，好，回被看到了，回家吧。五速鞋高速跑线。 哦，佛哥，佛哥，佛哥，佛起来！
带走。佛哥废友没关系，佛哥废友也是 OK 的。哎、欸，这全是不是要包过来？照一下，照一下，照一下。哦，没事，还是可以反他的野怪。这个人怎么他妈还在啊？我操！我以为他刚没追了，哇，送头了，送头了！怎么这个人还在这里？我以为他们走了。防！哇，一转二！哦，佛哥这个勾非常的精锐。哎、欸，他好衰哦，他没有吃到还爆裂，没有吃到还被杀。老王，送头。哎、欸，这个人干嘛？这个人怎样？直接光明正大把他的把他兵给抓走了，太扯了吧，峰哥！没关系，虽然这场我发育有点低，但贾克斯发育也很差。两只角色都不发育的话，他其实比我亏蛮多的。我止住，他是打后期。好想吃哦，他会给我吗？我可以都不讲话，默默的把他这个蓝吃掉吗？我看一下他吃完这个有没有来的意思。哦，还没有来，太棒了，他是要把蓝 buff 给我。谢谢你兄弟，你人真 nice。因为我发育太慢了，我需要这个蓝 buff 才可以增加我这轮刷野的速度。嘿、hey, 怎么了？所以你那个耳机不能戴吗？我速速解决这场好不好？等我一下。差点出事哎、欸！梦姐19个月，感谢订阅，快逃啊！雷文，跳起来 ！Nice， 那西八七六三怎么会跑？叫床呢？杀到一次大夫不行，你有试过两次吗？
差点钱呢，想存到那个再回家，但没有野怪吃啊，陪他推吧。这塔拿掉就行。我们要出大事哎！我们要拿到这塔，然后想办法干一波。完了，我们要炸了！交给你了，兄弟，我走先。哇，为了拆这座塔，被守两只。点中塔，点中塔，点掉中塔就不亏了。要红中还蓝中？蓝中好了，蓝中应该好一点。哦，峰哥，峰哥爆裂，完了，你们行不行，兄弟？我去，哇，干，他妈的海鲜猎人！我来了，队友。漂亮。真不愧是西八七六三，太猛了，西八七六三。你一定不敢玩哦，干，我觉得没朋友应该敢玩，红红敢就不敢玩，对，红红一定不敢玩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佛哥！点塔点塔！快跑！快跑！万个人来了！哎，来来来，求你求你来吃来吃！我靠，蹲点暴打他一顿！哎，靠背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西八七幺三会被单杀？不是超肥吗？他被对面单杀，马术不虚他，他就被单杀。聊天室帮我虚他一下，他就被单杀了。喂，他这场很应该要无限单杀对面的杰西啊，他竟然被对面单杀了。卷起来！来呀，来杀我啊，笨蛋！哎呦，我看吓死了，吓死了，吓死了！吃到那发我就爆裂，吓死我的妈！来，风龙，风龙，风龙！佛哥陪我吃个风龙。贾哥是有眼的，他们才干我们全部，应该是还好。哦，干起来了！哦，我觉得夹克斯应该在左侧。佛哥，漂亮的出攻！对，旁边的野小怪造成了巨量的伤害。我不知道夹克斯有没有可能在这里等我，所以我们要小心一点。哎呦，义工！
我觉得他出事哎、欸！哇，七八七上好像打不赢。哇，我重击！干，我重击他红的时候，我重击他红的时候，红被打死了。然后我本来要中那个红 buff 补血，结果不知道被谁劈死了。哦，不要血我就不会死。我刚咬到舌头没看到，干嘛你舌头大？怎么会咬到舌头？找机会拿个下塔，贾克斯等级还是有起来了，发现贾克斯图奇太早死哦，哇，四打五打成这样。哎、欸，风，国风，国风好雷啊，好像不太妙了。没啊，我们四打五还输啊。我们图奇死太快了、哦。我们已经先抓到 AD 了、欸，哦天哪，老王肥了，哦哦，这个在干嘛？哎哎哎，这个人干嘛？干什么东西啊？呵呵，再留有没有机会再留一个人啊？快啊，佛！我干，太猛了吧！哎、欸，为什么牛没死啊？为什么牛没死？关起来，突击！我想牛给我队友收、欸，哎，我就不打他了。贵州还聊聊，我刚想说牛死定了，没有啊，我重击我不想捡尾刀啊，我刚要乱投啊，我想要队友会有人帮我收掉他，我就把重击留着，我不想捡头，因为蜘蛛这时候捡头不强，我干嘛想要乱投给球女，就球女没有杀到他，啊不乱了，等不乱，我还是开启尾刀模式好了，哎、欸、对面这波。哦，送起来，还是剪剪头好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不要不要不要，那个哭起来哭起来。哦，还好对面 AD 屌送。
真的、啊，我们突骑，我们的酷骑需要大量的装备啊。蜘蛛不能拿有头啊，蜘蛛后期真的是烂到爆炸，那没有人比蜘蛛后期装备还烂。蜘蛛是后期拿装备最烂的呀，打野，他绝对是第一名，没人敢说。他说第二，没人敢说第一。就这季没塔的打野角的话，蜘蛛拿头是最弱的，前面可以拿啦，这个时间点绝不能拿。够上吗？疯！哦，游戏游戏，看到没有？刚刚有个按技能是怎么回事啊？游戏游戏 ，nice 队友，漂亮！巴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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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兄弟们，起风喽！关键的一棒啊！杰西不可能一个打五的吧？应该没那么夸张。重击 CDA，、现在除非等等被杰西那一炮抢走了，不然这条巴龙很稳啊。那巴龙应该是稳中之稳，不太可能掉的巴龙啊。杰西不会那么无聊来轰一炮、啊、哦，不要吓我了，很可怕、啊。杰西这个一炮轰掉，我直接按投降，我直接不打，直接还是早点休息吧。这波打个中下总吧。啊，要被炸要被炸了！佛哥，快点佛起来一波啊！哦，下路一个雷文单挑贾克斯，哦，漂亮的击杀！来来来，点进去点进去！哇，一换一。这狙击是怎样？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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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呼！吓死我了，差点出大事。不到塔吗？点塔，大哥！别想挖车了，挖车！这条巴龙感觉没拿到很多东西，没有到。啊，刚好出个技能来背的。会不会有人啊？哎呦，哎呦，真烦！
剩下还有巴龙再挤一波，然后一个绑精美的命中到了。完了完了，这波要出大事，要出大！哎呦哇，这个阿散有点美，让我极限砍他。丁仲，乱配局，哇塞！求你这波厉害，求你这波厉害，这个阿散非常的精美啊！哇，这波有点帅、欸，对面那个两个 carry 直接被他卷到，完全反应不过来，哎、欸，怎么意思？啊，应该可以解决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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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我！不要杀我！你不要这样。哇，老王，收头秀。哦、啊要死光要死光，现在也是拜拜了。哦，干这个大有点没出来，快逃啊！还行啊，下波一样可以推掉。装甲包了，他有那个飞机包。哎，这个人在干什么？佛哥，跑起来！佛哥，佛哥得冲出去，给那个杰西一点教训。佛哥，哦，他跑了，算了，快退兵吧。哎，这个人在下面单挑干什么？我怎么觉得龙王要带头送？现在拿上塔才是正确的，他们在那边乱七八糟打来打去，就不要被逆转。抓起来，峰哥，漂亮。狙狙。Double kill. Killing spree.